我们已经过了安检了，现在在候机室吧，等待我登机，然后有个空档时间跟大家交代这件事情。对。首先呢，就是我们在新西兰旅行的这半年来，每个月的一个生活开支。然后就是我们的车子是如何处理的，然后呢就是我们旅行这半年来对新西兰的这种房车的感受吧。对，我们这次在新西兰待完，差不多待了快6个月了，再差几天就6个月了。这个费用如何就报道？如果只是算生活费跟加油的话，我们算了一下，差不多每个月是在8000人民币左右，也就是可能就是在2000到2000纽币这样子。只是吃饭跟加油，比如说一些其他的什么坐轮渡啊这些费用是没有算在里面的。对，吃饭和加油，对。第二个事情就是我们的车现在目前没有卖掉，还留在新西兰。我们未来可能还会再来，所以先放朋友家。对。如果这次没有这辆车，其实体验感会差很多了。就是虽然说还是很辛苦啊，因为这个车相对来说局限性比较有，但是整体来说还是很开心的。对。然后第三个是咱们聊聊这8年在新西兰的给你的感受如何？我觉得虽然辛苦，但是还是很舒服的。因为它所有的房车的这个设施是很齐全的，并且很合理。你比如说所有的房车只能进，就算免费营地也只能进它指定的营地。一般这种营地呢，都是有厕所的，而且任何倒污水啊，或者是接清水的地方，几乎你只要去的地方都会有。收费营地的话，那就更加不用说，只要你愿意花钱，那真的所有的那些营地真的跟5星级一样的，很舒服，这是我用说的。对，我对新西兰的感受就觉得这边的地方很安静，除了几个大城市人比较多的以外。不是除了奥克兰是城市以外，其他都是村吗？不会，还有那个惠灵顿啊。还有些大地方还可以，但小城镇玩下就特别安静，一到晚上的时候都没什么人。尤其是南岛的一些小镇，对，都没什么人。第二就是它的食物非常的没有美食，食物很简单。我们在记录视频的时候，经常能看到我们吃的东西都是烤着吃的，原汁原味这种吃法，我觉得还是能吃得惯。8年来吃得惯，还算不错。它的空气很舒服，很干净，空气很干净，这点是确实。对。第三，它的那个，我刚才想起来，我还有一句话没有说的，我最近一直在创造那个我们的旅行的歌曲，我最近创造2首歌，一首叫《南岛日记》，还有已经发上去了。第2首就是叫《再见新西兰》，再见新西兰。因为第2首歌我写的是英文的，因为我这段时间一直在学英语，所以我因为要学习用英语来学习唱歌。如果大家喜欢，可以听一听，真的还不错。以后都会以我们每到一个地方的旅行经验，然后视频画面来创作一首歌吗？对，会的，我尽量去创作。因为这段时间视频剪得很少，是因为这段时间一直在使用这 AI 工具去练习，我们要去学一些东西。好嘞。第三，我们就是的理解就是这边的自然景观特别漂亮，因为我们这次的旅行方式是开着旅行车在旅行的，所以我们能很多时候住在郊外，郊区啊，就能看到就比较多的去户外的徒步啊，户外的活动啊，就能很好的感受到这个国家的这种自然景观的体验感都非常非常好。能够深入，因为我们有足够的时间，能够深入当地的一些自然景观吧，就是会比普通游客会去的更深入一点。整体的给我的感受就很开心，这样旅行很开心。虽然辛苦，但是还是很开心的。对。加上新西兰的自然环境啊、食物啊，然后人也是非常友善的，这一点其实我还蛮开心的，人特别好，真的人特别好。对。还有交代一下，我们
接下来，今天我们要飞到马来西亚，从新西兰飞到马来西亚，然后新西兰视频我们很多还没有剪出来，然后会尽快的更新上来。马来西亚视频我们也会跟新西兰视频一起发上来。这个视频会在我们到马来西亚的时候，我就立马发出来。对，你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没有，要登记了。登记了，马来西亚见，拜拜。